你好，故事低调说，今天介绍一部女孩天生拥有天使血脉，随便画个符号就能定住恶魔的电影《圣杯神器：骸骨之城》。话说宝儿姐本来是一个普通的18岁女孩，她有一个爱着她的妈妈和一个脾气不错的继父胡子叔。与此同时，宝儿姐还跟发小眼镜哥保持着革命友谊，可以说生活十分幸福。可是最近宝儿姐发现自己有点奇怪，会不自觉地画出一个奇怪符号，而且妈妈和胡子叔仿佛有什么事情瞒着自己，闹得宝儿姐十分疑惑。这天她在一个酒吧看到了这个熟悉的符号，于是就进去查看，结果就看见男主纹身哥在酒吧行凶。更加诡异的是，仿佛只有他自己才能看到纹身哥，其他人都对纹身哥视而不见。宝儿姐慌忙回家，可是这几天宝儿姐发现纹身哥经常出现在自己的视野里，出于好奇，宝儿姐就拿着自己画出来的符号准备找纹身哥对对暗号。与此同时，宝儿姐的妈妈在家遭到了不明身份人的袭击，妈妈似乎非常害怕这些人，拿出一瓶药喝了下去，然后就不省人事。等到宝儿姐回到家，只看到了满地狼藉和一条大黑狗在家里对着自己狂吠。就在宝儿姐犹豫是不是要给宠物收容中心打电话的时候，黑狗变身成为怪物，准备抓走宝儿姐。关键时刻，男主角纹身哥出场了，他一出场就潇洒地干掉了怪物，然后跟宝儿姐解释说自己就是传说中的正义使者，在城市里就是为了消灭邪灵的。那天晚上在酒吧，我也是在消灭邪灵。宝儿姐看到纹身哥长得那么帅，基本上你说啥我都信，随后就跟着纹身哥一起走了。不过纹身哥也不是坏人，他不但带上了宝儿姐的发小眼镜哥，还带着两人去找宝儿姐的继父胡子叔。可是等到他们来到胡子叔的家，才发现胡子叔处境不太妙，正被一伙神秘人拷问圣杯的下落。宝儿姐因为太过紧张制造出了动静，最后成功吸引了神秘人的注意。宝儿姐他们只好掉头就跑，结果却被一个伪装成警察的邪灵给堵住。多亏纹身哥人狠话不多，很快就干掉了邪灵。纹身哥决定带着宝儿姐他们去一个安全的地方，这里是正义使者的秘密基地。秘密基地的首领是一个长相儒雅满头白发的白发叔。白发叔跟宝儿姐解释了来龙去脉，原来很多年前天使搞了个圣杯，然后在里面注入自己的血液，喝掉圣杯里的血就拥有了天使血脉，成为超能力者，可以维护世界和平。宝儿姐的妈妈和继父胡子叔就都是这样的超能力者。不过这个世界上还有第三个超能力者，那就是反派叔。反派叔喝掉圣杯里的血后觉得还不够强，于是又把邪灵的血液注射给自己，成为了能够控制邪灵的邪恶超能力者。宝儿姐的妈妈为了阻止反派叔继续他的野心，就偷偷拿走了圣杯藏了起来，这就是为啥有邪灵追杀宝儿姐一家人。宝儿姐对此都一无所知，她唯一的印象就是认识一个催眠师耳环哥，于是他们找到耳环哥，耳环哥则告诉宝儿姐他从小就被妈妈带来，然后让耳环哥给宝儿姐清除记忆，妈妈认为这样就可以保护宝儿姐。与此同时，宝儿姐拥有圣杯的消息走了出去，黑暗之影里的吸血鬼为了得到圣杯抓走了眼镜哥威胁，纹身哥就带着宝儿姐杀上了吸血鬼的老巢，结果却被吸血鬼包了饺子。就在他们陷入绝境的时候，一伙狼人出现打败了吸血鬼，拯救了他们。随后他们回到了基地，纹身哥为了宝儿姐的安全跟宝儿姐普及了几个知识。第一个，特定的音乐可以拆穿邪灵的伪装。第二个就是基地有个任意门，大家可以用意念穿越到地球的任何一个地方。与此同时，宝儿姐也逐渐恢复了一些记忆，觉醒了自己的超能力。她发现自己竟然可以将茶杯二维化放进书里，也可以将茶杯重新拿出来。宝儿姐开始将自己的超能力跟圣杯的藏匿方式联系起来。为了找到圣杯，宝儿姐回到家中拜访了邻居黑奶奶，果然受到了黑奶奶的启发，找到了小时候妈妈送给她的一堆卡片，然后宝儿姐就从卡片里拿出了圣杯。不过在一旁闲着无聊的纹身哥竟然用钢琴弹出特殊音符，鉴别出黑奶奶就是邪灵。于是在眼镜哥和纹身哥的帮助下，他们成功送黑奶奶领了盒饭。回到基地后，将圣杯送给德高望重的白发叔保管，没想到白发叔竟然是反派叔的人。白发叔在拿到圣杯后打开任意门，竟然把反派叔放了进来。反派叔拿到圣杯就开始跟宝儿姐絮叨说，其实我才是你亲爹，来乖叫爹。宝儿姐虽然没闹明白妈妈的情史，但是从没见过亲爹，肯定不如从小见面的养父感情深。宝儿姐宁死不从，还趁机利用自己的超能力直接将圣杯放回卡片，然后通过任意门来到一个街角，恰好碰到一个伪装成小孩的邪灵，眼看不敌，关键时刻狼人再次出现干掉了邪灵，然后跟宝儿姐表露身份，原来狼人就是自己的继父胡子叔。另一边，得不到圣杯的反派哥决定先放个大招毁灭世界玩玩，他利用法阵召唤了无数来自魔界的邪灵，一时间世界大乱。胡子叔团结所有狼人和宝儿姐的小团队，准备杀回基地阻止反派哥，结果却被无数邪灵打得损失惨重，眼看就要全军覆没，没想到宝儿姐突然恢复了所有记忆，她画下一个符号对着邪灵一伸手，邪灵就被定在原地。众人趁机找到了反派哥，宝儿姐利用超能力幻化一个假圣杯，将反派哥吸引进了任意门，然后又施法冻结任意门，总算杀掉了反派哥，救回了妈妈，顺便拯救了世界。自此全剧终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如果你的妈妈经常带你去洗脑，说明你就是超能力者。好啦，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，喜欢我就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